我们都是被逼的，这种结果当初也不是没想过，都经历了，可能这就是渣儿的命吧。我自己没自己扛，不连累别人。 哪吒就是魔丸，这是魔丸转世的妖孽，我用乾坤圈在压制住他的魔性。我施了天劫咒，引天雷降，摧毁魔丸。爹，娘，谢谢你们。龙族等待千年，机会。你管他是谁是吗？ 都是个死！他想把陈塘关活埋了。嗯。看来我的时间到了。别挣扎了，这是命中注定。 是魔是仙，我自己说了才算。别的看法都是狗屁，你是谁，只有你自己说了才算，这是爹教我的道理。找死！如果你问我人能否改变自己的命运，不认命。 就是哪吒的命。若命运不公，就和他斗到底。